Hello， 我是207神哥。那今日是花博一日游。那花博听说快要结束了，也是今日晚上去的花博一日游。那现在我人在大理运动公园的接驳车站。那这个接驳车呢是往后里东站，是直达的，没有中途各站，而且蛮快的。它有上74快速道路，然后再转国道1号。然后就直达到后里东站了。那花博快结束，我就赶快去看看花博。而且今天晚上夜景听说很漂亮，花博的夜晚是最漂亮的。那我要准备上车了 ，Let's go！ 好，现在已经在接驳车上了，然后准备去后里东站，要去后里东站。然后今天的行程是后里森林园区和后里马场，就这两个。那希望今天的夜游可以玩得很愉快。好，我现在已经来到了花博，刚刚搭接驳车刚到而已。然后现在看到正前方呢，有一个很漂亮的一个主题的花博，而且晚上真的很漂亮，我不骗你。那现在就给你看一下，有没有看到正前方？真的很漂亮，哇哦！哇，爱心出来了！好可爱，爱心，旋转爱心。刚刚看的这个表演真的很精彩。这是一个圈圈，然后红色的会开花，然后又合起来的一种花。这是台中花博的主花博秀，这就是花圈。我都叫它花圈好了，或是红花圈，都可以啊。你们高兴怎么取名字都可以，我都习惯叫红花圈，因为是圈圈，红色的，所以我都叫红花圈。我觉得花博的风景真的很美，有多种植物都有，所以来到花博真的蛮开心，会让人心情更好。耶！那现在要准备入园参观了，因为我刚刚是在园外面，还没进来，就在外面看到一个主灯花秀在表演，然后现在要准备进去了 ，Let's go！好，我现在已经入园了，又看到这一朵红圈的花，哇，真的蛮漂亮的。没想到还在表演耶！哇，太精彩了！那现在是因为时间有限，我就先去第一个馆，就在我的正后方。耶 ，Let's go！ 好，现在要去的这一馆叫做发现馆。哇，我刚刚在外面有听到一个水晶音乐的声音，
然后去里面就知道好不好看了。Let's go！ 哇，我现在进来发现馆了，哇，里面真的好漂亮哦，也有植物，也有海水的声音，来看看上面。哇，瀑布的声音。好，地上有很多植物。哇，这里植物最多。那我也对环境是有想法，就是植物一定要多种一点，像花博很漂亮嘛。植物是我们最重要的一个地球，因为没有植物，我们人类生存不了。所以，我们地球都一定要有植物，植物多多才好，然后变成是一个绿能又最环保的。好，现在看到这个呢，就是有音乐的一个水声。哇，你看，真的很漂亮哦。哇，这灯，然后又有水声，来到这里感觉心情愉快很多了。音乐是可以让我们放松自己。我现在满满看到这个植物，我多开心！哇，绿色植物多多，会让地球越来越好。接下来后面还有可以参观的地方。哇，这个东西是草帽，这都是用竹子做的。哇，这就是历史文化。这个靠近就可以听到声音，有没有听到真的声音？哇，不错哎，这个设计真的很好。哇，这真完美！好，接下来要参观下一个 ，Let's go， 继续往前走。我现在又来到了这里，就是森林。哇，好多绿绿的植物。那我现在往上走，穿越了夜晚的森林。黑暗的时候就有点可怕的森林。不会，好啦，没有啦，其实跟你们开玩笑的。我们要勇气一点，不要怕黑。加油！耶，现在终于出来了，要看下一个。接下来出来要看下一个 ，Let's go！ 哇，上面的有雨伞，植物图案的一个猫咪。哇，这绿色雨伞，上面有许多漂亮又美丽的雨伞。
接下来又要走到一个木林，哎呦，仙人掌要小心哦，被刺到可不是好好玩的一件事哦，刺到真的很痛哦，哈哈哈。其实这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哇，也有这个作品也不错。哇，作品都做得很漂亮，这个。还有看到一个黑色的熊，不是，这叫彩色熊。哈哈。接下来走进，很像是水族箱。哇，好暗哦！哇，你看，很多鱼耶！我们好像到海底世界一样。哇，我现在在海底世界里面，好像游来游去，真好玩！耶，真的好玩多了。好，现在要准备去下一个地方。现在来到了这里，又是森林，然后听到昆虫的叫声，哇，很多很多。这里好像就是黑暗的森林，其实这不是黑暗的，因为有灯光，所以叫做灯光森林。哇，很多植物，有植物的真好。那其实森林一定要有植物啊，因为可以帮助吸收那个脏空气，植物是可以吸脏空气的，然后换成干净的空气，让我们人民就是会呼吸到好空气，所以植物是非常重要的。接下来要到下一个点，哇，这里不错诶。这个好像是有瀑布，然后又有雪景，哇哦，蛮好看的。接下来来到这里就是外太空，哇，你看地上很多星星哎，还不错哎。感觉好过瘾哦，所以花博真的蛮漂亮的，哇，太精彩了，哇哦，哦，真的好好玩哦。接下来到下一个地方。已经参观完发现馆了，接下来要看到上面的灯光植物。今天人还不算很多啊，所以不用排队排很久。那我已经出来了，准备到下一个地方去参观。发现馆参观已经结束了，就要到下一个馆去参观。Let's go！